今天呢要来帮老公挖耳朵，这个是我最喜欢的休闲娱乐，一定要给你们看这有多酷，因为呢它是可以直接看到，因为它有镜头，所以等一下就可以让你们看看我老公的耳朵有多么的精彩。开始。这就是你的耳屎啊，有看到吗？我的不能讲脏话。我的哇你看看你耳朵里好多东西哦。哇我喜欢吗？哇这大概有一个月没清了吧，应该差不多一个月左右。欸，超大哥在前面看到画面的话就是超大麻娃出来，但是可能是需要点时间清洁一下的。啊我看到了，哎呀天哪，这么大，我要把它拖出来吗？来你看一下，好恶心，太多了。很久没清了齁，觉得很方便，因为我自己平常不太敢自己清耳朵，但是有这个就是我看得清楚，然后又不会痛，我的倒是可以。